大家好，我是老天。上一期我们说到，紫渊觉醒了究极能力，成功用自己的必杀打伤了巨人王达古流露。但是达古流露的实力可不止于此，看到战场的形势愈发惨烈，达古流露解放了自己的力量，与他的两个弟弟形成了三位一体的形态。远古的破坏神重现于世，为了抵抗这个强敌，暴风龙站了出来。于是神话时代的龙与巨人的战斗正式开始。那么接下来又会发生什么有趣的事情呢？我们接着往下讲。那么我们便开始吧。电闪雷鸣，无数的雷柱包围着战场。破坏之巨神达古流露与暴风龙维鲁多拉，两者都拥有着操控自然界中最强的攻击手段雷电的能力。也正因此，两者都拥有着极高的抗性。确定了雷击的碰撞毫无意义之后，达古流露操控着震动波引发地震，操控气流引发飓风。但是这对维鲁多拉也没有作用。身为暴风的化身，怎么可能会被自然现象给打败？当然，达古流露也明白这一点。作为常年对战的对手，双方对彼此的性质非常熟悉。但是将限制解除，变成三位一体的形态与暴风龙战斗还是第一次。达古流露感到自己的鲜血都沸腾了起来。现在正是结束多年争斗的时候。不愧是维鲁多拉，不过解放力量之后的老朽可不是昔日可比的。变成了三头六臂的达古流露，不管是哪个方向都没有死角，魔法无效，而且硬化能力让其身体比金刚石还要强硬，即便是神话级武器的攻击对他来说都是无效的。然而面对达古流露的大喊，暴风龙却付之一笑。随后雷兰咆哮发动，冲击波伴随着闪电朝着达古流露逼近，达古流露一拳挥散，维鲁多拉则趁着这个空隙绕到了达古流露的背后。可别小看人啊，龙爪灭击！暴风龙的6只魔爪虽然比起其庞大的身姿显得非常渺小，但却拥有着能够将世界上所有物质都切碎的分段能力。达古流露再次挥出了拳头，硬化能力与分段能力相互碰撞，响起了激烈的轰鸣。烟雾消散之时，只见双方的手臂都消失了。平局，达古流露的手臂重新长了出来，暴风龙的分身也是，因为有着并列存在，不管几个都可以重生。还是老样子的不合理啊，达古流露。能够伤到现在的我，你有什么资格说我不合理啊？于是就像是为了要享受战斗一样，双方的攻击愈发激烈。虽然知道普通的攻击对对方没有效果，但直接使用最强一击是非常不妥的。要想确保杀死对手，必须要趁对手大意的空隙才行。不过暴风龙才不管这么多，一口气对达古流露发动了必杀龙翼响刃斩。数体分身冲向了达古流露，其震动的翅膀挥出无数的斩刃，将周围一带分割开来，创造了球形的绝世结界。随后在这个破坏球中，所有的分身同时袭向了达古流露。达古流露并没有慌张，其中一体古拉索德挥舞着超过10米的双手巨剑，将靠近的分身斩碎。随后真实之眼复炼封灭域。达古流露的真实之眼可以发现无数分身中的本体，无论维鲁多拉藏在哪里都毫无意义。而找出本体之后，分辨同时使用圣魔封印锁捕捉维鲁多拉的本体。然而很可惜，那个是假的。分身粉碎的同时，维鲁多拉轻蔑地说着：哦，居然骗过了老朽的眼睛，到底是用了什么手段？哼哼哼，达古流露，就算你解放了力量也赢不了我。至于不能胜利的理由，跟以前不同，我也成长了哦。维鲁多拉完全无视了对方的疑问。事实上，维鲁多拉确实无法躲过真实之眼的探查，但是维鲁多拉的存在确率变动能够在一瞬间将本体与分身体兑换，所以躲开对手的攻击是轻而易举的。至于其中的原理嘛，虽然当时利姆路是有说明，但维鲁多拉早就忘了说的是什么了。所以现在的维鲁多拉不是不想炫耀的说出自己的技能，而是他也不知道。不过达古流露并没有介意。不能胜利的理由吗？虽然你确实和过去有所不同，但是既然我无法分出本体和分身体，那全部消灭不就好了？说话的同时，达古流露控制着干涉波，确认完维鲁多拉所有分身的位置之后，切下次元将这里变成了完全隔绝的空间。在这里只有达古流露和维鲁多拉在，为的就是一击杀死维鲁多拉的所有分身体。抓到你了，维鲁多拉，好好品尝一下吧，时空正灭击神吧。被切除的空间内部开始了剧烈的震动，以达古流露为中心，强烈的无可逆转的干涉波充斥了被隔绝的空间，光芒闪耀。随后达古流露以自身6成魔素量为代价，将身体变成了一个类似于黑洞的物体，开始吸收空间里的所有物质。先是被超越次元的震动分解，随后再由黑洞吞噬。无论是怎样的生命体都不可能在这个空间维持下去。不过因为消耗的能量过大，这是一个短时间只能使用一次的必杀。达古流露一边吸收着周围物体的能量，一边维持着自身的存在。片刻之后，在确信了胜利的同时，达古流露解除了必杀，随后被隔绝的空间关闭了。现在总没有危险了吧？听到这话，达古流露睁大了双眼。怎么可能？吃了那一击居然还活下来了。
达古流露大叫了起来。明明已经隔绝了空间，被攻击击中的维鲁多拉应该是无处可逃才对，为什么还好好的活着？哭哈哈哈哈！这种程度对我来说可没什么大不了的啊。虽然是如此骄傲的大笑，但维鲁多拉的身体状况可是完全相反，两对翅膀已经破破烂烂的，身体也受到了严重的伤害，只是在勉强的支撑着而已。确实，刚刚的攻击维鲁多拉没有办法完全闪避，他能够从这个持续的攻击中存活下来，完全是依靠纠结能力混沌之王的概率操作，将闪避的概率调至极限。不过其他的分身就没这么好运，全部都被消灭了。这可是一场豪赌。本来维鲁多拉在开战前将能量借给了紫渊，所以对战中处于不利状态。不过经过这次对峙，维鲁多拉还剩下5成能量，达古流露则是4成，场面已经逆转了回来。当然，之所以维鲁多拉敢拼上性命去赌这一点点概率，是因为就算赌输了，也可以通过利姆路的暴风之王复活。知道能够复活之后，不管是多么危险，也不会害怕了。维鲁多拉没有说出自己内心的想法，大笑了起来。之前他说达古流露不能胜利的理由也是这一个。你这家伙难道不明白吗？万一没有避开的话，可是会被完全消灭的。为什么不选择完全防御？如果你到最后战斗不能，老朽也不会下手杀死你的。为什么你和路米纳斯那个家伙要为了人类赌上性命？既然你这样说，那你又为什么要服从维鲁达的命令呢？那家伙根本就不是我的哥哥。或许确实是这样，但是那家伙毫无疑问有着维鲁达纳瓦大人的霸气，这样就足够了。我等正是为了服侍那位大人而存在的。可笑，居然被一个冒牌货驱使，可别侮辱了破坏神的名号啊！闭嘴，维鲁多拉！胆敢愚弄那位大人的话，即便是作为弟弟的你，我也不会原谅的。这么说着，达古流露提高了自己的霸气，随后身体渐渐变小，从15米变回了3米的高度。但是虽然身体变小了，但能量的密度也随之上升，从整体来说，实力反而变强了。这是暴风龙教给他的漫画里边的招式，居然能够控制到这种地步，不愧是达古流露啊！维鲁多拉也变成了人形，同样进行能量的压缩，以此来应对达古流露。随后达古流露和维鲁多拉互殴了起来，只听砰砰砰砰的各种巨响，两人拳脚相碰，力量之大震得周围的次元都发生了波动，从高空到地面，随后又飞到了大气层之外。对于两个超越了常理的人来说，战场不管在哪里都无所谓，彼此的攻击互相交错，不停发射的能量洪流侵害着周围的一切。如此壮观的战斗，仿佛让人感觉就要永远持续下去一样。不过维鲁多拉一直在等待着机会，在跟泽奇恩、乌艾提玛等迷宫内的强者训练过后，再加上与维鲁格林德和利姆勒的战斗经验，维鲁多拉的战斗能力早已今非昔比。达古流露，我再说一次，别再服从那个冒牌货了，真是啰嗦。老朽的忠诚怎么可能会因为你而改变？那还真是可惜。就在我的最强奥义之下结束吧。听到维鲁多拉的话，达古流露瞬间做好了防御准备，然而能力已经发动了。瞬间，红色的黑暗以惊人的速度扩张，覆盖了神圣法王国和隔壁的沙漠地带。丰收的神秘波动。随后，在场的所有人，包括路米纳斯、天使君、七曜等人的意识都被黑暗瞬间吞没。时间流逝，维鲁多拉站在黑暗的中心，俯视着达古流露。你这家伙是打算把老朽做成肥料养育世界吗？与其说是养育，不如说是想将其变回原来的样子。丰收的神秘波动，确切来说，并不是用来攻击，而是将我的加护赐予这片土地，以没有生命的东西作为肥料来让这片土地生长。这样一来，曾经因为大战而遭受毁灭的这片大地，将会变回其原本富饶的形态。顺便说下，这个效果是以你为核心的，想要解除是不可能的哦。丰收的神秘波动本来是以在场所有人的能量来富饶大地的。不过，通过改变概率之后，变成了花费有敌意者以及无意识者的能量。这种无意识者包括天使这种没有自由意志的人，以及普通的建筑物。老朽也知道，居然做出这么狡猾的事情。哭哈哈哈！放心吧，短则数百年，长则1000年，你的圣体就会完全恢复过来。到了那时，这片土地也变回以前的样子了吧？你这家伙是察觉到老朽国家的现状了吗？你是说数百年之后就会腐化成连巨人都无法生存的土地这件事情吗？果然已经知道了，所以我才不得不动用附索巨神团侵略路米纳斯的国家。不，我可不知道这种事情跟我有什么关系。所以你的军团里边没有年轻人和女人小孩，只有敢死队这种事情，我也完全不知道哦。呵呵呵呵，装傻吗？本来老朽遵从着维鲁达纳瓦大人的命令，守护着天空门直到腐朽为止。如果只是老朽一个人的话，倒也没什么。但是老朽可不能让后代也承受这种事情，所以虽然对不起路米纳斯，但也没有办法了。毕竟这个世界就是这样弱肉强食。
那你呢？你为何要帮助我们？我可没帮助你，我只是想证明我比你强大罢了。而且如果能够让这片土地好起来的话，路米纳斯也可能会高兴。就是没想到一不小心就把沙漠也覆盖起来了。哼，既然你要装傻的话，老朽可不会认为你是卖了个人情给老朽哦。那是当然，朋友之间谈什么人情，反正以后还会再打一架的，到时候给你看看我真正的实力，你也就现在能够得意了。老朽可不会连续几次输给一只蜥蜴。维鲁多拉和达古流露露出了只有老友才懂得的微笑。随后黑暗消散，世界重新染上了颜色。原本还是荒野以及沙漠的地带，现在已经变成了足以匹敌鸠拉大森林的森林地带。随后人们渐渐醒了过来，达古流露则开始了沉睡前最后的演说。听清楚了，老朽的后继者为达古拉，剩下的巨人们啊，为了巨人族的繁荣，奉献你们的力量吧。老朽虽然对维鲁达纳瓦大人宣誓效忠，但达古拉不一样，所以达古拉，根据你自己的判断去再现巨人的神威吧。要是等老朽回来，巨人族毁灭了的话，你懂的吧？是的，父亲大人，哪怕是拼上性命，我也会完成王的职责。我等将共同服从新王，为国奉献自己的力量。理解了达古流露的败北以及维鲁多拉的救助之后，辅佐巨人团一同向旧王宣誓着。随后达古流露满意的点了点头，他的身体渐渐消失，融入这片土地，并且会在这里再生他的肉体。不过那是千百年之后的事情了。于是天使军团全部变成了祭品，辅佐巨人团投降，这边的战斗就此结束了。而在这之中，某个人却非常的不爽。本来在龙与巨人战斗的时候就已经在担心会不会毁坏这座城市，命令众人全力维持结界了。结果突然间红色的黑暗覆盖了整个视野，等到醒过来的时候，周围的所有建筑已经完全消失。是的，自己的城市又一次没了。我说，你能不能解释下是怎么回事呢，维鲁多拉？从那雪白的额头上能够看到明显的情景，维鲁多拉意识到现状非常不妙。怎么会？明明是为了洗刷污名才这么做的。从危机中救下路米纳斯，随后将他的领土变成富饶的土地，明明是这么完美的计划，为什么？这里边自然有非常多的理由，但是呢，我突然间想到有一件事情没有完成，得先回去一趟，之后再跟你详细解释。如此说完，维鲁多拉用上比刚刚跟达古流露战斗时还要快的速度，逃离了路米纳斯的身边。又让你给跑了，这个笨蛋蜥蜴，我绝对不会原谅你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本视频的小伙伴记得点赞和3连一波。系列视频已经讲完了文库版所有内容，现在讲的是 Web 版。如果你对系列视频感兴趣，可以在我的播单里边点击播放全部。下一期我们讲讲新的战场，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